正月初8了，正式复工。我把大家在过年期间帕萨特遇到的一些问题给大家做一个总结，做一个集中回答。首先就是因为我们冷天哈，然后我们洗车的时候，可能我们的大灯会结雾啊。我们大灯这一圈结雾是属于正常现象，是达不到索赔标准的哈。大灯里面有水珠啊，才能达到一个索赔标准。很多人在高速回家的过程中哈，由于冰雪哈把这个盖子给覆盖到了哈，把这个标签给覆盖住以后，那咱们的 ACC 雷达就不可用，把它擦干净以后，基本上就可以用了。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防冻液哈，很多人在高速上发现它的防冻液已经低于最下限了，但是它仪表上没有亮灯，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还是可以跑的哈。但是如果是路过 4S 店的话，可以请求 4S 店帮你加一点哈，加到最高刻度线就可以了。过年期间啊，由于我们南方的小土豆去北方过年，很多加的是伍尔特0度的玻璃水哈，到宁夏10度的地方就冻住了。实际上冻住的话，对咱们这个车子是没有特别大的损伤的，咱们静静的等它解冻了就好了。咱们的雨刮器的喷水口哈，每一台帕萨特都会有尿频、尿急、尿不尽的问题，都会往下滴。那我们喷过水以后，我们的盖子是盖着的情况下，它会沿着我们这个边缘一直会集中到我们这个胶墩这个地方哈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就有颜色了。那我们可以经常要检查一下哈，如果说我们的雨刮水经常聚集在这个地方，是有可能会把这个油漆给腐蚀掉的。很多帕萨特车主啊是第一次过冬天哈，他在第一脚刹车的时候会产生异响，倒车的时候第一脚刹车会产生异响，这是因为我们的刹车片不是固定在我们车上的，实际上是有一个卡簧，它有一定的活动区间，虽然说很小，当然说你第一脚刹车的时候，整个间隙往前挪，第一脚倒车的时候，整个间隙往后挪，那这个时候就会产生一定的异响。那我们冷天来了以后，我们的轮胎也会变硬，各种转向的连接件也会变硬啊，也会产生一定的响声，大家不要太在意啊，这是正常的现象。很多车主啊，在冬天还遇到了我们的玻璃不升反降哈，就是因为我们玻璃这边边上的卡槽，冬天来了收缩了，太紧了，那我们的玻璃移到这个地方卡得太紧，升不上去，认为是夹到了东西，就触发了防夹保护，就会下降了哈。咱们可以把玻璃降下来，用手指把这个边缘给扩充一下就可以了。很多细心的粉丝会发现哈，我们的后备箱在关的时候会有一个滋啦滋啦的声音哈，这里不好看，看到一个大弹簧。那我这个是电动尾箱，我在摇的时候大家可以听一下。也会出现一个弹簧响的声音啊，弹簧在高度拉伸的时候，它是会发出一个正常的响声的哈，这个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冬天到了以后啊，我们的橡胶收缩引发了我们的后备箱不自动吸合，那你用个 T30的扳手啊，把它放进去，往外拧动大概45度，两边都调整一下，就又可以自动吸合了。如果你的后备箱上升的高度达不到你的要求哈，你可以手动推一下，然后再长按住这个键，直到我们的后备箱发出滴滴滴的一个声音以后，我们的位置就重新记忆，可以设置到你所需要的后备箱开启高度。今天就讲了几个春节期间哈，粉丝咨询我最多的几个问题的汇总。我是明司机，欢迎关注。最后祝大家开工大吉，也欢迎大家加入我的粉丝群，一起聊聊帕萨特。